为了促进社区各民族融合互动，美国加州城县尔湾市政府举办第十八届全球乡村节。这个呈现一年一度大规模活动，吸引数万民众参加。新北市政府表扬100处绩优老人共餐单位，福智慈善基金会新店教师据点获得金好位奖。每年十月在南投中心新村举办的世界茶叶博览会，今年由慈心基金会规划有机茶主题馆，让民众了解有机茶得来不易的珍贵价值。详细内容及更多讯息，请继续收看车见全球讯息。为了让学童认识餐桌上的食物是怎么来的，了解对大地友善的有机耕作方式，慈心基金会及福智文教基金会在新北市芦洲及新庄展开这学期的食农教育。芦洲国小、新庄丹凤国小的学生认识健康、安全、环保的有机农作物的生产，了解保护环境的重要性，也能够建立正确的饮食观。另外，今年度农粮署东区分署与花莲县政府特别委托花莲慈心团队设计四种食农教育推广课程活动。第一场来到花莲市中正国小，透过绘本思考豆浆从哪里来，五年级的学生透过大富翁游戏以及动手做豆花，跟土地跟农业更加贴近了。韩国推动传统作物保存的组织 Native Seed Dream 在地种子梦日前举办国际研讨会，包括韩国民间推动在地农业物种的市集、农场与合作社，韩国官方的农业单位及农业科学院等单位参与，透过讲座、研讨、实际参访等活动，了解韩国在地品种的种植与推广。慈心基金会也受邀参与，介绍慈心在台湾花莲南安传统布农豆辅导的经验，也分享玉米爆爆的推动。十月在南投举办的世界茶叶博览会，今年主办单位特别邀请慈心基金会规划有机茶主题馆。讲座首场是由慈心基金会苏慕容执行长谈台湾脉络的有机茶，介绍基金会从陪伴农友转做有机，到成立茶厂学做茶的十几年历程，让民众深感能喝到有机茶真不容易，体会到有机茶不仅健康安全，维护水质，更带来丰富的生态。由动物保护与救援义工所组成的 SoCare Veg Fest 为了推动素食生活，十月中在加州的 Costa Mesa 举办了第五届素食节派对活动。小鹦鹉农场、洛杉矶福智基金会净塑小组准备了自制的手工肥皂、手工护肤品，加上净塑理念的产品，将小小的摊位布置得琳琅满目。新北市政府为了鼓励各单位开办老人共餐，十月初举办表扬大会，奖励100处开办老人共餐的绩优单位。其中获奖的福智慈善基金会新店教师据点，不只供应长者餐饮，更设计许多不同课程，让长者动动脑、动动手，让长者吃得健康、活得快乐。为了促进社区各民族融合互动，在美国南加州由城县尔湾市政府在十月中旬所举办的尔湾全球乡村节，今年已经迈入了第十八年，这也是城县一年一度规模最大的活动之一，吸引数万民众参与。洛杉矶福智基金会也参与设摊，推动心灵提升及净塑环保的概念。另外，第一次参加的新田尔湾门市则准备了素食料理。小鹦鹉 Life Band 十多位同学也前来助阵，在宗教区舞台上献唱赞颂歌曲。洛杉矶福智基金会在南加 Pomona 中心举办幸福南加赞颂音乐会，200多位福智广论学员呼朋引伴，扶老携幼一起参与幸福的音乐飨宴。在美国纽约福智中心举办的药师佛大法会，由加拿大爱德华王子岛传灯寺十位法师两天带领来自纽约及美东各地的广论学员亲友300多人次一起诵经拜忏祈福。为了纪念观音菩萨出家，弘扬慈悲济世精神，高雄福智圆明寺十月底举办观音法会。
本着原住持文智长老以戏剧教化人心的心愿，一群福智义工筹组歌仔戏团，并在观音法会中演出歌仔戏《观音菩萨传》，让台下观众更了解观世音菩萨救度众生的故事。洛杉矶福智基金会在各界的期待下，终于开办了禅修一日营，让130位想要减压放松、治愈身心伤痛、常保欢喜心者，或是想要开发自己的智慧、达到人生更高境界的人齐聚一堂，开始一场深度心灵学习之旅。在每一个当下，改变苦因，种乐因。